照片里这个女孩名叫孙杰，化名，是北京平谷区人。出嫁几年后的她，娘家却连续发生了几件严重的变故，让她彻底深陷绝境当中，左右为难。最终她痛苦地做出来一个抉择，并希望母亲不要带着对她的怨恨离开人世，图为孙杰。事情发生在孙杰出嫁后的几年，父亲就因生病去世了。在父亲走的这一年里，母亲靠着打点零工贴补家用，弟弟还在念书。这天，孙杰突然接到母亲的电话，说：闺女啊，我最近咳得厉害，脖子也疼，吃不下饭，你带我去医院看看吧。孙杰并没有多想，还以为母亲只是感冒了，当天便带母亲去了医院检查。可几天后，孙杰再次来到医院去检查结果时，医生告诉孙杰，你母亲患的是肺癌，癌细胞扩散，已到了晚期，必须马上化疗。孙杰向母亲隐瞒了病情，准备回家先筹些钱，过几天再带母亲去肿瘤医院治疗。可老天总是喜欢捉弄不幸的人。几天后，弟弟又打来电话说，最近几天经常头疼，前几天去检查了，没见好，最近更疼了。孙杰不敢怠慢，当天下午带着弟弟去医院检查。医生单独告诉孙杰，从检查结果来看，你弟弟患的是脑瘤，不手术随时都有生命危险。孙杰一下感到天塌了下来，图为孙杰的弟弟娘家只剩下两个至亲的人，又同时患上癌症，父亲在生病过世前就花光了家中的积存。孙杰无法回避这残酷的现实，她和丈夫商量后，拿出手头的积蓄，再加上亲戚东拼西凑，一共凑到了50,000元。母亲需求化疗，弟弟需求手术，该先救谁呢？图为孙杰看到母亲的痛苦，非常的难受。然而母亲和弟弟都不知道自己的病情，他们互相也不知道对方的病情，孙杰对他们都隐瞒了。晚上，孙杰想起父亲临走前对他说的话，照顾好你的弟弟和妈妈。孙杰躺在床上失声痛哭，手里有限的钱，却两个患病的亲人，该救哪个呢？真的难以抉择。最后他和丈夫商量的结果是先救弟弟，因为弟弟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孙杰的婆婆很通情达理，她主动送来了100,000元，孙杰将母亲接回老家疗养，拿着150,000元把弟弟送到了北京某大型肿瘤医院。经过两次手术，弟弟脑中的肿瘤被成功切除，弟弟也在几天后清醒过来。孙杰激动地靠在墙上，高兴地哭了。没过多久，母亲在老家传来病情突然恶化的消息，孙杰把弟弟交给丈夫照看，他立即赶回老家接母亲去医院。这时的母亲还在埋怨他为啥好些天不来看他，孙杰只能编个谎言瞒过母亲。就这样，孙杰两边隐瞒，两边奔跑着。母亲会问起你弟弟怎么不会来看我，孙杰说，弟弟读书很紧张，没时间回来。弟弟问起为何妈妈不来看他时，孙杰说，妈妈身体弱，每天要输养分液，走不开。孙杰觉得愧对妈妈，就多陪陪妈妈。图为孙杰依偎在母亲怀里，一生朴素善良的妈妈从未向女儿提出过啥要求。在妈妈生病最关键的时候，孙杰由于没钱不能带她去医院治疗。孙杰说，我愧对妈妈，看到妈妈的病情一天天在恶化，我真的很心痛，但我没有办法，只能先救弟弟了。他还小，他的人生还未开始，我只希望妈妈走的时候不要带着恨就行了。说完这句话，当时只有27岁的孙杰已是泣不成声了。图为孙杰细心的照顾病危的妈妈。朋友们，你们对孙杰最后救弟弟的抉择有什么话想要说的吗？欢迎留言。